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继续羊头啊，来端上了加点满口香酒盐，倒入烫烫的菜籽油啊，再来点醋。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简单的吃个羊头啊，倒上老妈家的满口香酒盐，来倒入烫烫的热油，再来点醋。
朋友们，今天咱们还是吃个老马最爱吃的羊头啊，倒上老马家的满口香椒盐，倒是烫烫的菜籽油啊。少来一点蒜啊。对吧，今天我们继续吃个羊头啊，来倒上老马家的满口香椒盐，还有烫烫的菜籽油啊，有点蒜。
喂嘛，今天还是简单的吃个羊驼啊，来，端上老马家那门口香酒烟，倒是烫烫的菜籽油啊，来点蒜。